妈，您都把米给泡上了啊？泡过一宿的米，熬出粥来，就更稠滑，也不用猛火催了。好嘞。哎，别，凤儿，泡过米的水不能用了，把它闭了去。哎。 给您，妈，这为什么加油啊？放油，这粥熬出来会更稠、更滑，那米啊也容易开花。而且你记住了，熬粥要用开水，而且一次就要把水加够，不能半截再加，明白了？明白了，就从您那儿学一招。嗨，我这个呀。 也都是跟你爸学的。其实我们普通人家喝粥才没这么讲究呢。我也不想讲究，谁让咱们家有一个特级大厨师呢？大爷大妈，我心里一直就有一个问题啊，我问过小小，但是小小说他也不清楚，让我直接问你哪儿老了。有什么想问的，问吧。特别冒昧啊，就大妈，您是一个大哥哥。 我师傅就是一个厨子，这身份地位也太悬殊了嘛。所以我就想问，你们是怎么凑到一起呢？哎，我说大卫啊，好名儿的，怎么想起问这个？好奇啊，纯粹是好奇。你也知道，好奇害死猫。一天得不到答案，我睡得都不踏实。你至于吗？ 至于，忒至于了。老伴儿，说给他听听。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，孩子想听，你就给他叨咕叨咕呗。是这样，我和你大妈呀，是同年出生在贝勒王府。 虽说快解放了，可你大妈也是名副其实的格格呀。这解放以后呢，我们就搬出了贝勒府，就搬进了这个院子。当然了，这个院子也是你大妈家的产业，那跟贝勒府比起来啊，那就没法比。说那些没用的干什么呀？党和政府。 把这座小院留给我们就很不错了。那倒是，是吧？这解放以后啊，我跟你大妈呀，一小就是跟这个院子长大的。你大妈呀是天资聪颖，琴棋书画无所不精。我呢，傻小子一个，就知道闷头跟我爸学厨艺。 慢慢的，我们长大了。你大妈放着这么多国家大机关不去，她非要去那个离这儿不远的一所中学，当美术老师。我喜欢那种教书育人、桃李满天下的生活。是啊，想当年啊，你大妈那可是亭亭玉立。 多才多艺的大美人儿，那好多家境殷实的小伙子玩命的追啊！哎，我觉得我大妈年轻的时候肯定有很多人追，可我谁也没看上，我就看上你大爷这么一个傻厨子。后来解放了啊，但是毕竟他爸爸是贝勒爷，我爸就是他们家一个私厨。 门不当户不对呀，双方老家啊都极力反对，最可气的就是我爸，说我什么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一怒之下呀，把我赶出了家门。幸亏把你赶出家门，让你走出了这个封建家庭。你大爷到社会上以后，拜名师，苦钻厨艺，后来连国宴都做上了。 当了劳模，嘿，我看他这么有出息，我打心眼里高兴。其实啊，我当时啊，
就是赌那么一口气。我觉着我不比那些所谓的门当户对、世家子弟差。啊，我有勤劳的双手，我照样可以给国家做贡献。你大爷是这个好样的。真是。后来我回到了这个小院的时候啊，贝勒爷呀就快不行了。临咽气之前呢，拉着我的手，把他的女儿托付给我，这才闭眼。可是我爸爸呢，还是不同意。我就不明白了，我就问他，我说当初贝勒爷是你的主子，咱高攀不上，可现在翻过来了。我们是国家的主人呢，为什么你还不乐意呢？就是啊，你爸爸是为你好，你想，那个时候你事业正是蒸蒸日上，怕我影响了你。大卫呀，这人生啊，就是这么起伏跌宕，变化无常，世道人心呐。我不怕，是吧？我就是要娶我喜欢的女人，是吧？为了她，我什么都可以不要。你大爷就是这么一个堂堂正正的爷们儿。那他单位领导、同事找他谈了多少次话呀？他就硬那么挺着，不听，就是非要娶我。你想，在那个时候，有这么一个男人，能站在你面前，为你挡风遮雨，我还有什么可挑的？这就是我们的爱情。哎，我们按照历史的真实互相吹捧了一下。你听完了，你也点评一下吧。唉，真爱无疆。师傅，大妈，我真是打心眼里的羡慕你们了。